一半儿，慢慢的。啊，米饭蒸好了哈。好。等会儿我洗个手，洗个手把它端起来。米饭已经蒸好了哈，蒸好米饭了。要拧好这个才可以。要不这个子。好，看到没？这个火炉。米饭蒸好了，烧个汤啊。好的。我就烧了臭了。啊？烧了就臭了。米饭蒸好了，烧好汤了，然后再炒菜哈。这个上开烧了。好。完了。我面呢？这都关了。烟上的太少了，这烟上不是？太少了。现在烧的是面汤哈。烧不？不烧。我这都是哪什么？刚要的碗不行也。烟上的太臭了。好了好。好，真上午了。好了，改一下子脱了。把锅底上挂不去了。完了。谢谢哈，现在烧的面汤。对，感谢所有的朋友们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支持的朋友们，谢谢点赞的朋友们，谢谢，欢迎来到直播间的朋友们哈，欢迎大家，欢迎。是的，感谢哈，我说我妈涮了几次碗了，我妈说她老觉得水不够啊，再加一点啊，再加一点哈，她一会儿加一点，她怕水少，谢谢哈。饭小，你不加，完了就这个。完了，盖就烧开的。我说盖，你不让盖了。
这那顶上你给找起来，不找起来都卸针了。拿那个锅吧，那搁那碗里头就管了。还得拿那个锅。哎呀，我的娘，我都。你弄啥呢？你坐呢？你不想动，你伸手不就够着了？哎。